好，这是第一周，我们要来建立个人仓储。首先去 md1.tw 去下载我们的 P37， 这个2019 Fork 西式套件，点进去下载。因为我已经下载完了，所以这个部分就跳过。我们就直接进入软体，把软体打开。开启完毕后，我们再去 GitHub， 然后右上角新建个人新的仓储，名称打 CAD2019， 这里都不用管它，然后再按绿色键，因为我已经新建过了，所以不能再新建，然后就会出现在这里。接着再打开程式，把位置切换到随身点，然后 git clone， 把这个仓储 git clone 下来。网址复制，填上，它就开始下载。下载完毕后，这里就会多出一个 CAD2019， 之后再从我们这个地方 CD 到刚刚下载完的仓储里面。接着下载老师给的网站模型，也是一样 git clone， 这个是老师给的，一样把它网址复制下来，贴上，下载。下载完毕后，我们档案打开，这是刚刚新建的。哦，点开 CNSIMD， 然后再打开 UP-dir， 把里面的 Ctrl+A 复制，贴到我们的 CAD2019 里面。因为我刚没有用到再新建一个 CMSIMD， 所以资料直接先跑进来了，没关系，这里我们按取代。
接着，再把 Cat2019切换到刚刚的 CNSIMDE 里面。打入 python 空格 -m 空格 pip 空格 install 空格 flask 底线 cors。这个步骤是要安装插件 pip 的插件。跑完之后，我们再开一个新的，再把位置切换到 detail 的 CNSIMDE。CMSIMDE。然后打 Python wsgi.py。接着就会开启近端，然后把网址输入。哦，是12，这里打错是127。OK， 这样就进来了。然后第一个步骤是先把 config 改掉，改成 s 学号，然后 CAD2019，再按 save， 之后再把网页转成静态。接着静态转完毕之后，再回到第一个里面。接着就可以 git push， 先把它退回 CAD2019 ，git state。好，有更改这个东西，接着打 git add， 然后再打 git commit。
因为是第一周，所以打 week 1。哦，因为之前有测试过 week， 之前有用过 week 1，所以不能用 week 1，改成 test。哦，因为我之前有推过了，所以我没办法再推遍，因为我之前那个网站已经把东西改过了。没关系，我们再试一遍。好，看来 git commit 是出点问题，所以我们直接跳到 git push， 输入你的名字以及匿名。Everything up to date， 这代表已经推上去了。接着我们回到 GitHub 里面把设定把 Kate 2019里面的设定，然后滑到 GitHub Pages， 然后这个更改成 Master Branch， 这样子，然后再到网站上，个人网站。接着就可以看到，这个是我刚刚改的名称，然后以及架设好的网站，然后本周就是这些内容，再见。